如果你的孩子会磨牙，不喜欢吃硬的东西，有黑眼圈、打呼，其实这些都是不正常的现象，有很多原因跟口腔有关系的，都会导致这些现象。例如上颚很狭窄，然后舌头不灵活，或者是用口呼吸，都会导致这些现象。当你一发现小孩子有这些现象，你就要带他们来检查，就是要从小开始。假如我们有 detect 到这些问题，我们就可以做一些 treatment 来帮助他们。因为过了发育期就很难调整，可能就是需要做一些比较 complex 的 treatment。